你喜欢佩奇？Hello， 哎，我点不了了，美女。啊？点哪里？我刚才点了一下，就是我看我到钻三还有多少？我的妈呀，还差一万！我看看，还差9945。这不一万吗？我然后点这叉点不动了。啊，我有时候也会这样，应该是 WiFi 卡了，过一会儿再点就行了。所以说我看不着时间呢，要不你先来吧。我要不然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是到一半了。喜欢佩奇，乔治，我喜欢猪爸爸、猪妈妈。但你不如充一百兔，百元宝宝小姐姐。沿着路灯，一个人走回家，和老朋友打电话。你那里天气好吗？有什么希望可以当作笑话？回忆与我都不爱说话，偶尔我会想起他，心里有一些牵挂，有些爱却不得不隔天涯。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送的那些话，还说过一些撕心裂肺的情话，都已把幸福的出马在人来人往的街头想起他，他现在好吗？真的唱着了，感谢狗东西，谢谢小杰的黄头发妹妹，感谢口风。咱也不知道咱家冲哥干嘛去了。其实儿的生日，娘的苦，娘的苦日是吧？唱一首《万爱千恩》啊，感恩一下父母。所以我觉得今天最，是不是？我说对不对？这句话，哥哥们。你说最近常想起。我的小手和小脚，小手长大后再没有跟你有过拥抱，年幼的我在你背上留下多少欢笑，可现在回家才发现你们悄悄泪弯的腰，多少次把我扶起，转身又摔了一跤，抬头的一瞬间总看到你疼爱的微笑，如今不在你身边，你千万可别摔倒，叫一声爸妈，能有人回答比啥都重要。都说养儿养女为了防老，可你总说自己过得挺好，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却没在你身边尽孝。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照顾好，让我成为你们的骄傲。看着你们黑发变白发，我怕你们再等不了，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你们就不会变老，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，是不是这辈子不放手下辈子我们还
操劳。感谢哥哥们。通哥醒了吗？醒了吗？通哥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基本上都得都这样，知道吧？啊，感谢啊，谢我牵手哥，谢我宇哥，谢我蝴蝶，谢我公哥，醒了吗，通哥？啊，感谢通哥，谢谢姐姐，就是属于那个众宾朋全在这儿围坐一团，来祝福你，然后主角跑了，这成什么不？这怎么回事？嗯，没有惩罚美女，咱俩那个好听，好听，你唱歌蛮好听的。嗯，因为今天是我们家一哥哥的生日。然后呢，刚才给他生日快乐歌，还有关于嗨的，这个庆贺的歌都唱完了。全穿了一遍，嗯。啊，对。然后我最后想了一下，我觉得那个，我觉得应该唱一首感恩父母的歌，因为这个是不是自己儿的生日，是不是娘的苦日嘛，对不对？生你的生日经历，对对对。所以说，就想到了这首歌。主角呢？土豆，你有点扎我。主角呢？喂，你快回来！嗯，马上还有半个小时，这生日就过了。那个，你播多久了？今天吗？还是一共啊？一共啊？一年多。一年多了。你呢？我也是，我也是。一年零两个月了。我也是一年零两个月，我是去年4月份来的，我3月28号。